没干呀，要转啥子土米浆年两4岁北京王，路主杀退了林驸马，一对新年迎在衙门，要亡魂绿庭下。心猿意马难算下，今年是我发出他。小姐等等我呀！哎呀，小姐，你走得好快呀！小姐，你看，柿子上的模样都已归脚了，池塘里的鸭子都已晒醒了。今天晚上要不要上香啊？红娘，你看这两一条腰，真是照相的是人的。能我知道常在呀往杨柳迎亲呀，这两一条的腰伸出情，一直挺向到远望。我也是，这是烧香的时日，故而早把香碗摆好了。红娘难猜真一家，人言当中谢同堂。红娘，你去做什么？我好像听见外面有人听我们说话，我去看看去。红娘姐，红娘姐，小姐她来了没有啊？我来问你，真故是小姐她要你来的吗？小生乃是才说明的说嘘，放轻声一些，她在那边站着呢。快去吧。哎，你不要入出门进去，把小姐女性生来带你的。那，哎，小姐不是叫你跳响吗？跳吧。哎，红娘姐，哎呀，跳吧，跳吧，跳吧！小姐，老夫人那里岂不要坏了她的名声？哦，小姐，带红娘来替你试问吧。上身，过来。哎呀，过来呀！跪下！哦，哎呀，你跪下！上身，我来问你，是谁叫你跳过香来？跳过香来又说什么？哎呀，你说呀！哎呀，你说呀！上身，小娘此文花莫挂，要对你说句中上话。深深你谁有海洋深，谁知你扯淡天来塌。黑夜里藏心人家，我当你坚定当你是来嘛。上身，你记得空生之书必达周公之理，是谁叫你跳过香来？跳过香来又做什么？哎呀，你说呀，红娘呀，红娘是呀！哎，你万一他都讲些什么，万不与我把他带了下去。小姐，看在红娘凳上，
了他吧？看在你的份上，先生大恩，造化必报。此今几位兄妹死后有生此心，实为老夫人知晓，先生无意是恶。尽看在红娘份上，去赏了他吧。少姑娘这一招，下次不可。起来，快起来呀！虚也休也，好也不才是你的主家，事情总该死心塌地了吧？说什么陈小一口千金家，真配上寒窗送水10年光。哎呀，张先生，你怎么了？我送你回书房去吧。长城梦想自当不见身，今日姑娘当真难亲近，夜里自擦兰江。偏沙城，听说张生病重，请了太医与他调主，想是他定是为了先医化缘之事一起人病。哎呀，张生啊，张生，你这样一个聪明人儿，难道还不知道我的心事啊？你拿我太不敬，可知道我心中有多少难言？想是你先生负了我，故而我的今生为什么他先生负了我，讲什么负他今生？想当日他曾见我女儿基因，我岂曾抱得他最苦在心？便是这医院抱得无奈从来是心间之苦太紧张，难道是我怕只有他此次生？陈红娘不在身旁，我不悄悄去到西厢团郎张生。
人想出去游山一回。可你身子空着，像是夜来不人好噻。我去把别儿寻得香香的，你再睡一会儿吧。你说我做什么了？怎样我一路出回门，你便让婴儿过离身。小姐，这不关红娘的事，都是老夫人吩咐我这样子你的呀。老母亲去管得真，小妹想各自得经营。小姐，你可不要冤屈我红娘，红娘是觉得你的心思的。哦，小姐，你知道吗？丈夫的病又把离眼了。哎呦，太君虽你不听，只剩下一块气了。哎呀，红娘，那有什么？吉林万喜吉林人啊，万岁再把家祭定。好一房儿，你替我去送与张生吧。哎呀，小姐，你又来了。你哄了我红娘不要紧，那张生是再也经不起哄的了哈。红娘，这一房正对他的真儿女，快拿去。我不拿去。啊，好姐姐，今晚就不哄你，快拿去。我不去。哎呀，快拿去。红娘。老夫人来了，见过母亲。儿啊，罢了。老夫人请坐。红娘，哎，明日去探望张先生，你去了没有？红娘还不认请你，那你快去吧。啊，快去呀！啊。儿啊，儿啊，母亲，为娘在教你。是。张先生曾救过我和家性命，如今他平在客中，我母女杀不去城门与他，岂不为旁人谈论？母亲舍得其事。自从你弟弟去世，我一家三口孤孤单单，寄居不动，也难怪女儿心中委屈。如今只怕你承恩姑姑早日到来，一来可以见我母女无令为转，不离援军；那二来呢，也好让你们早日认亲，成了相公才死之缘。这真是一举两面，也了却为娘一桩心事。儿在想什么？啊，女儿并未想什么。我儿一向孝顺，定能记得为娘之意哟。女儿理会的。看天色不早，为娘也要回房从京去了。我儿早些安息吧。送过母亲。
这真是仕途情囊中，爱恋不觉生我。为长生修什么？为忠君想长生，为长生修什么？请开明，既相思为救他终留名，为此心已了强我在女儿心。去年，我是等红娘回来再做个商量吧。好消息呀，放开的曾几娘，原来他自我离情，我红娘想，他那里自我把相思红娘，我甚至恳求你与我随着我吧，我要再去了。你再下了，什么时起来呀？傻丫头，再下了嘛，是算天亮再起来呀。那你怎么好去谁呀？你再下了怎样发福拿人？什么拿人？好，那你去谁吧。小姐，你这是何苦啊？你大步书生苦做龙，把我红娘唱起红，你不该过为我红娘心一片，你不该几次三番龙神通啊！小心呀，你是一为儿闹，一为儿愁，一为儿坏，一为儿空。那张生死一半儿相思，一半儿恨，一半儿痴迷，一半儿疯。你明明
了精通。我保过你，风不吹，草不动，全国的人心中。但是故意红娘人，怕什么西厢更万送。小心，死了我红娘，没第二个人知道。小心，带红娘来替你梳洗梳洗吧。闭上了两只眼睛，有红娘送你去，你什么都不用管了。谁叫你开药房的？你有法子呀？去吧。事情要问一明。哎呀，莫非老夫人一时不西厢之事，他咋看不起我来，又叫我怎样
为难。红娘，哎呀，红娘啊红娘，你且不要惊慌，进去见过再说。红娘拜见老夫人。小先生，万不与我跪下。母亲，你怎么了？不要你管，快去家法来。老夫人，好端端的，为什么要跪呀？下去。红娘，哎，你知谁吗？红娘不知谁。小姐人万事不知谁，谁叫你夜半三更我小姐到花园里去？哎呀，红娘不生气呀。不生气。红娘只有不光气心，谁进来？活了进来。我命你陪小姐迎接入山，才叫你迎着她无意乱走。花江城把女来，凡事谦虚，免得我同家法，你小命难留。你不是我打死你这个小贱人！哎呀，哎呀！主公不要说了贵妃，红娘是你与我讲。红娘那在与小姐这模样。也说是定了真身。你要真是做什么？我与小姐将军，你讲句什么？他是哥哥一见，要闹西厢去问。你们去了没？去了。我跟我的人，你们去问我做什么？问俺们虽是问俺，有什么好说的呢？你们去问我，那张生是些什么？他说主人相恨当作仇，今叫小生在官道上西边。这以后你这一回，有的是吗？有再说吧。小姐人万不夸生。她是红娘，你先走。你先走，那问小姐你。叫小姐专心小姐，她一个女儿家也不生的，你叫她落后做什么？落后做什么？我也不晓得叫她来做什么呀。以后你哎呀，事情都是你说完了，哪有这么许多以后啊？小姐人万不发生。儿在上泪潸头，早已成呀黄昏常年
今生拉到官府去。老夫人，你要告谁？告张生。这事怨不得张生，也怨那个不是兄弟前生，也怨不得小姐。就是你这个死丫头一城之故。哎呀，老夫人，这都是你家的事，哪里怨得着我红娘哦？哈，事到怨谁嘞？这都怨怨哪个？这都怨你老夫人。怨我？府上告到官府，夫人身上现有3个不是。我还有3个不是，我问你这一夫人啊，当日君为普救世，你怎面对3大神宗喜欢事？把那将军身为妻，先上张生一封诗，好姻缘本你天配的，因为恰是一冤报得回心事。主神啊，杀到宫廷得不是，你言而无信，极难治。此妇儿与刚妇儿，一类长生在谁相识？谁是这冤女狂妇两个边？问一个是家不言，一个是这仨。海盗也是本事是谁？家的亲戚办了事，当那是夫人做女莲花生。你前后意为安嘞？岂不是什么相国的家生一笑凡事都要三思而行，不可操持。此事难道罢了不成？哎呀，事情到了这个地步，只怕罢也遇不得你老夫人，不罢也遇不得你老夫人哦。那以你之见呢？哎呀，老夫人，红娘回去了。小先生，起来讲。多谢老夫人。老夫人，你红娘之间倒不是杀鸡小哥人间美事，把小姐虚张声，不是我了吗？这丫头一言当头，我心看大家老身为了难，我这将应许了张君才，他怕一阵雨我家畔，我这将张生送官去就盼。为的是相国门楣从日散，
还将应许张生，是他功名君上。红娘，哎，去唤小姐来。是。小姐，快来！红娘，小姐，西厢事发了。方才老夫人拷问了红娘本身，她那瓜上儿只是滴溜溜的在红娘身上当索呢。哎呀，红娘，真太委屈你了。没什么，都叫你说过去了。啊，小姐，老夫人要把你许配张生了，快来吧。啊，红娘，事到如今，叫我怎么好意思去见母亲你？哎呀，小姐，你又来了，是君娘的跟前，有什么不好意思的呢？去吧。见过母亲。你，哎呀，母亲！我的儿，你别生气，别生气哟，这都是我的孽障，我也冤着才来哟。红娘，哎，去把那个金丝与我还来。换哪个啊？上身啊！张先生，快来！我看这光是小姐还我啊！哟，你倒是往好的上面想。告诉你，西厢事发了，老夫人还你。小生忘乎，红娘姐，你与我做给谁了吧啊？哎，时间到了，做给不了，快来吧。哎呀，事到如今，我怎么好意思去见老夫人呢？你看，先前跳响的担子又有多大，事情的担子也有多小。告诉你吧，老夫人要把小姐许配你了，叫你去见丧母娘去。真的？哎呀，谁哄你来？快来吧。见过老夫人。好一个保养秀才！我好意留你今日西厢，你就做出这种非礼之事，本当送你到官。又可怎么了？相公加身，没奈我再将莹莹许你为妻。结果有梦妈成功了。但愿一见，我家三世不造下一女婿。明日你我上京赴试，得官回来与我儿成亲；若不得官，休要来见我母女。红娘，本府准备出轿陪着9年，明日这里上你与张先生见面。儿啊，这为娘进去。阴天
你莫因此悲。老身此番送你上金府寺，愿你得官回来与我儿成亲，啥不得官？要知道奴家三思不早，拜一女士。长孙，你在我手中喝了这一杯吗？红娘，吩咐逃出时候，请张先生上马，我与小姐先回去了。母亲，时候不早，你们分离几句，不要误了他的营生，为娘在厨场等你。把老东西也洗涤飞，你自己去我出的官，都要去找回来的呀。先生理我。眼中流尽雪花泪呀，心底哀痛离心灰。我必送你前往一去，你必等人先呀归去，踏过了关的城相见，顷刻间苍山鸳鸯分两天，家门关长相随，花开并蒂，不胜是那情别离，为上愿情君在此应非得已，愿情真中报我去，此一起爱马天风似遥离，生死算报天经地，皇城玉露烟一照，夜点上交岂要子，你虽要一层玉叶无消息，我这里情乱有心病须记，你恰是金榜复名，死不归呀！今要这夜我当今计，得官回来永有情，不得官回来陪伴爱侣。
悄悄去到西厢团郎张生，我帮兄妹之情去团平。小姐，你到哪里去呀？房中好不门人，想出去游山一位。我你身子空着，像是夜来不人好噻。我去把别儿寻到香香的，你再睡一会儿吧。你说我做什么嘞？怎样我也不曾回门，你便这样婴儿做离生。小姐，这个王红娘的事都是老夫人吩咐我这样随你的呀。老母亲去管得清，小妹想我只得经营。小姐，你可不要冤枉我红娘，红娘是觉得你的心思的。哦，小姐，你知道吗？张生的病也把离眼了。哎呦，太君随你不听，只剩下一口气了。哎呀，红娘，那雨什么？吉林万岁，吉林人啊，万岁再把家祭定。家房儿炮子心上
有张好一房儿，你替我去送与张生吧。哎呀，小姐，你又来了。你哄了我红娘不要紧，那张生是再也经不起哄的了。红娘，这一房正对他的真儿女，快拿去。我不拿去。好姐姐，今晚就不哄你，快拿去。我不去。哎呀，快拿去。红娘。老夫人来了，见过母亲。儿啊，罢了。老夫人请坐。红娘，哎，命你去探望张先生，你去了没有？红娘官不认起你，那你快去吧。快去呀！儿啊，儿啊！知道你的鸭子都已晒醒了，今天晚上要不要上香啊？红娘，你看这凉意袅袅，真是烧香的是人的。能我知道常在呀，往杨柳迎亲呀，这凉意袅袅，深处人一直清香到远望。我也是，这是烧香的时日，故而早把香碗摆好了。外面有人听我说话，我去看看去。红娘姐，红娘姐，小姐她来了没有啊？我来问你，真故事小姐她要你来的吗？小生乃是才死命的作家。
进去，把小姐女性送来带你的。那，哎，小姐不是叫你跳响吗？跳吧！哎，红小姐，哎呀，跳吧，跳吧，跳吧！小姐，老夫人那里岂不要坏了他的名声？哦，小姐，带红娘来听你试问吧。上身，过来。哎呀，过来呀！跪下！哦，哎呀，你跪下！上身，我来问你，是谁叫你跳过香来？跳过香来又说什么？母亲，为娘在教你。是。张先生曾救过我和家性命，如今他平在客中，我母女杀不去城门与他，岂不为旁人谈论？母亲舍得其事。自从你弟弟去世，我一家三口孤孤单单，寄居不动，也难怪女儿心中委屈。如今只怕你仁恩姑姑早日到来，一来可以见我母女武林外传，不离援军；那二来嘛，也好让你们早日认亲，成了相公才死之缘。这真是一举两面，也了却为娘一桩心事。儿在想什么？女儿并未想什么。我儿一向孝顺，定能记得为娘之意哟。女儿理会的。看天色不早，为娘也要回房送进去了。我儿早些安息吧。送过母亲。唉，这真是仕途情囊中，爱恋不觉生哦。我红娘笑，他那里
若一路从半水上。小心，我回来了啊！红娘，我甚至困倦你与我随着我吧，我要睡去了。你睡下了，什么时候起来呀？傻丫头，睡下了嘛，是算天亮再起来呀。那你怎么好去睡呀？你睡下了怎样发福拿神？什么拿神？好，那你去睡吧。小姐，小姐，你这是何苦啊？你把骨书生苦做容，把我红娘唱起红，你不该过为我红娘心一片，你不该几次三般龙神通。啊，小心呀，你是一为儿闹，一为儿愁，一为儿坏，一为儿空。那张生死，一半儿相思，一半儿恨，一半儿痴迷，一半儿疯。你明明压了张君山，为什么竟敢叫他一落空？啊，小心呀，你莫怕什么惊恐，我保过你，动不吹，草不动，全部的人心中。凡事都以红娘身，怕什么西厢跟万松。小心，死了我红娘，没第二个人知道。小心，带红娘来替你梳洗梳洗吧。闭上了两只眼睛，有红娘送你去，你什么都不用管了。谁叫你开药房的？没有法子呀。去吧。
书必达最公之理，是谁叫你跳过墙来？跳过墙来又做什么？哎呀，你是呀，红娘呀，红娘是呀！哎，你万一他都讲些什么，万不与我把他带了下去。小姐，看在红娘本上，就上了他吧。看在你的本上，先生大人，造法必报。此今几位兄妹是何有生此心，实为老夫人知晓，先生何以是哦？尽看在红娘门上，就上了他吧。少顾你这一招，下次不可。起来，快起来呀！虚也虚也，好也不才是你的主家，自己总该死心塌地了吧？说什么陈小一口千金家，真配啥寒窗送水10年光。哎呀，张先生，你怎么了？我送你回书房去吧。当曾梦想自当不见身，今日姑娘当真难亲近，夜里自擦兰江。偏沙尘，听说张生病重，请了太医与他调治，想是他定是为了心意花园之事一起人病。哎呀，张生啊，张生，你这样一个聪明人儿，难道还不知道我的心事啊？你拿我太不敬，可知道我心中有多少难言？女儿基因，我妻人。